真的没有什么动物是奶奶养不活的。起因是一位小伙为了不让独自生活在农村的奶奶无聊，网购2只鸵鸟混入奶奶的鸡群里，给奶奶一个惊喜。为了对上数量不被奶奶发现，还顺走了2只小鸡回家炖汤。然而没想到奶奶真就没发现这个混在鸡群里的花臂大佬。过了一段时间后，小伙已经忘记此事。当他再次回来看望奶奶时，一见面奶奶就把他拽进了鸡舍，满脸兴奋地说他养的鸡变异了，长得十分巨大，比普通小鸡大出好几倍，还特别能吃，每天能吃掉5、6斤粮食。小伙这才想起是自己买的鸵鸟，没想到1个月没见长这么大，但是仔细一瞅觉得不太对劲，于是拿出手机查了一下，这才发现这根本不是鸵鸟，而是长相酷似鸵鸟的儿苗。看到这里，众多网友提醒小哥说儿苗十分危险，小哥根本不信邪，直接打开鸡圈大门进去看看怎么个事。刚一开门，直接被儿苗的佛山无影脚踢中，按在地上一顿摩擦。原来儿苗是澳大利亚的国鸟，不同于温顺的鸵鸟，儿苗不仅脾气暴躁，且极具攻击性，他的腿上功夫甚是了得，据说被他踢上一脚不死也得大残。这下小哥瞬间有点慌了，奶奶年纪大了，根本承受不住大鸟的攻击，于是向奶奶提议把这俩大鸟送人。可是奶奶直接就不乐意了，因为养了1个多月都养出感情了，坚决不让小伙碰大鸟。可是这2只大鸟在奶奶身边始终是个隐患。隔天小伙趁奶奶出门，直接手起刀落将大鸟请进了大锅，可无奈锅太小了，根本炖不下。于是小伙来到室外搭了一个简易炉灶，既然清蒸炖不下，那就来个小烧烤。最终在小伙花里胡哨的厨艺加持下，大鸟被成功火化，烤完只剩下半个鸟腿。奶奶回来发现自己心爱的大鸟被烤，独自在角落伤心，不管小伙怎么哄都哄不好。